韩国现代壁炉取暖器，不是真火，灯光模拟仿真火焰，触摸不烫手，享受视觉温暖体验，艳压全方，支持远程遥控开启 PTC 陶瓷发热体，大面积出风口，即开即热，安全稳定，简易化操作，独立开关，2档可调，无污染，恒温不干燥，健康取暖，低噪音设计，不扰工作和休息，过热自动断电，安心使用，暖流拂过，享受冬日里的惬意。韩国现代炭火壁炉取暖器。